你到底讲啊？你这话什么啦？我就是你头单顺元，你该死！你对我不空个饶了我哩哈！我给你放掉两句，叫你叫我对出来，你到底什么人啊？我甲你用天地这上天所害之仇，我就是和你害我死的单信顺元。哼！你白哦，阮收人一大堆啊！会记你的名，袂记你的人，会记你的面，我人知你的名啊！该死！操你啊！你该死！你个什么人啊？你所讲暗公小哎呦！有个是暗公小，快谁又想？哎呦！人诶，你走啊，走啊！我你个拍走，好功夫，好身手，我放开！对你，一个个赶起来好好练气啊！对你。